根据勇士的最新消息，他们把汤普森下放到了这联赛，目的自然是让汤神进行阶段性的实战演练，然后做好回归的准备。或许大家会感叹，当年汤神说的等他两分钟，到现在终于要过完了。但当汤普森真正的重新踏上勇士主场地板的那一刻，我们才能知道属于汤普森的这两分钟究竟是喜剧还是悲剧。克莱一向是一个骄傲到有些小气的人。高中时期，克莱曾被哈登带领的阿蒂西亚校队74-44血虐。作为和哈登同位置的他，杵着脸看完了半场的垃圾时间，就连队友贾斯汀·霍勒迪都评价说：“你们完全不是同级别的球员。”于是，克莱抛弃了玩棒球，也扔掉了橄榄球。他开始找 AAU 最好的投篮训练师练习投篮，而且下了决心要在第二年当上 AAU 巡回赛球队的主力。而直到2016年，当勇士在西决淘汰火箭时，克莱还在向媒体提到这个故事。更显而易见的是，当他听到 NBA 历史75大球星里没有他的名字时，克莱换上了77号球衣，寓意自己是 NBA 第77号球星。这显然是一个有些幼稚的做法，但克莱不能容忍别人无视自己的成就，所以他倔强地把这套衣服穿了两个星期。也正是因为他的性格，在勇士击败开拓者的比赛里，他久久地坐在了替补席，用毛巾掩饰着自己的痛哭。膝盖韧带加跟腱这两个 NBA 最让人闻风丧胆的伤病都落到了他的身上。他丢掉了是横移、纵跳和他曾经引以为傲的防守能力。于是两年之后，当他再一次站上曾经无比熟悉的球场，第一次体会真正的实战对抗时，他此前的幻想或许就此崩塌。他或许没有办法用脚步跟上一号位的突破，也没有办法再用扎实的双膝顶住对手锋线的冲击。他本可以忍受自己不是一个精英防守者，但在两年前他都还是那样的球员。因此，我们不知道当克莱重新站到 NBA 球场的那一刻，对他来说是喜剧还是悲剧。但就像安西教练对三井寿说的那样，重拾自信吧，你一定过去的自己更强大。